Hello，各位爱编织的朋友，大家好，这里是爱织的频道，我是艾芙琳。蜜糖，有躲在这里看风景了吗？这背影看起来好像是有什么心事呢？还是在偷偷计划做什么坏事呢？才没有呢，小猫咪能有什么坏心眼呢？艾芙琳今天跟大家分享的是猫咪背影的装饰杯垫，用环旗的方式钩织长针，来诠释猫咪圆滚滚的后背。钩织方法很简单，成品也很可爱哦。你也可以根据猫咪的花纹来变换颜色。你家的猫咪是属于什么样的花色呢？记得在下方的留言告诉艾芙琳哦。我使用的是4股牛奶棉以及3.0的钩针。我们先环起钩织14个长针，钩针带线出来之后，先锁一针。第一针钩一个短针，加一个锁针，作为长针的起立针。这是我在圈钩时习惯使用的长针起立针方式。你也可以用3锁针来代替这个起立针。起立针算1针，接着继续钩13个长针。我们在第2个针目上，也就是这个完整的长针，先放一个记号扣，接着继续钩织剩下的12个长针，包含了一开始的长针起立针。这一圈一共完成14个针目。第一圈14个长针结束，我们拉紧中间的线圈，接着在有记号扣的这个地方做一个无痕引拔的动作，让第一个长针的起立针变成一个完整的长针。我们将钩针离开线圈，接着由后方穿进这个做记号扣的地方，再挂回线圈，向后拉出。接着钩针再次离开线圈，由线圈构成的这个空间里穿进，再挂回线圈。我们可以稍稍拉紧这条线，让线圈符合钩针的大小，再绕线钩出，这样就完成一个无痕引拔的动作。第2圈起立针的方式仍然跟第1圈时一样，钩一个短针加一个锁针当做起立针，接着在同一个针目增加一个长针，一样是在第2个完整的长针上放上记号扣，这里就是我无痕引拔的位置。之后每个针目上都增加一个长针，也就是每个针目钩2个长针。钩织时可以把一开始的这个线头包起来一并钩织。这一圈一共完成28个针目。而每一圈结束时的头尾引拔方式都与第1圈一样。如果你是采用3锁针作为长针的起立针，那么直接在3锁针最上方引拔当然也是可以。我这里所用到的是我个人习惯使用的长针起立与引拔方式，你可以参考看看。第3圈以1个长针以及1个长针的加针循环钩完这一圈。这个起立针是第1针，接着是长针的加针，一样在这个完整的针目上放上记号扣。我们循环钩织中括号里的内容14次，一共完成42个针目，而结束时的引拔与之前相同。第4圈以1个长针、1个长针的加针以及1个长针循环钩完这一圈。这一圈一共完成56个针目。而第4圈头尾引拔之后，我们要钩一条猫咪的尾巴，先钩20个锁针。我们先在第1个锁针上放上记号扣，因为这里容易被忽略。
而这个猫咪尾巴的长短你可以自行决定。20个锁针结束，接着往回勾短针，先勾一个起立针，接着翻到锁针链背后，从第2个里山上先钩织2个短针。之后的每一个里山上只钩织1个短针，这样猫咪的尾巴尾端就会有点弯弯的。在锁针链上钩完短针之后，如果你发现你的圆形织片变成了反面，记得要翻回钩织时的正面，面对着我们。接着我们回到圆形的圈数上，钩织第5圈，第1个针目延伸的猫咪的尾巴，钩完尾巴之后，回到第2针上，钩织1个短针，接着1个中长针，在下一个针目钩织1个长针的加针，接着我们重复钩织3长针以及3长针的加针6次。现在位置就会是在猫咪的脖子这里，我们再继续钩织3个长针，以及1个3长针的并针。接着我们就要开始来回钩织短针行，我们翻转织片，接下来的每一行都是先1个起立针之后再开始钩织短针，这里的起立针不算针数。第6行先钩织11个短针，接着1个短针的并针，第7行翻转织片，钩11个短针，接着最后一针做1个短针的加针，我们可以依照接下来的文字解来回往返钩织短针行，完成猫咪的头部。接着第13行，我们要完成猫咪的耳朵，我们直接钩织1个短针，不带起立针，接着再1个锁针，当作是未完成的长针，再下2针，各钩1个未完成的长针，接着引拔所有线圈，完成1个3长针的并针，接着再1个锁针，回到这个3长针的并针上，一次挑起上面的3个线圈，再引拔1针，接着再2个锁针，回到3个并针的第3个针目上，引拔1针，接着从下一针开始钩2个引拔针，接着4个短针，又2个引拔针，而在下面3个针目
也是钩一个3长针的并针。这个左边耳朵的钩法跟右边一样。最后2锁针之后，引拔的位置会是在最后一个针目。接着引拔断线，藏好线头，这样这个可爱的猫咪背影就完成啦。你可以为它加上你喜欢的装饰，或在钩织时根据猫咪的花色来变换颜色。而最后猫咪会有点卷卷的，你可以用熨斗将它烫平。你家的猫咪是什么样的花色呢？记得在留言处告诉艾芙琳哦。这集就分享到这边，感谢您的收看。喜欢的朋友记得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，开启小铃铛。我们下一集见喽，拜拜。